拉字语言016，两间土地仔，囡仔时代就养成倒平土地仔藏卫生纸，正平土地仔藏手巾仔。最近甲人学拍球，为着切竿方便，改换倒平土地仔藏手巾仔，正平土地仔藏卫生纸。今日拍球，雄雄走便所，落屎目角规尻川皮，任裤地撒卫生纸，煞血甲满四界。原来是撒着手巾仔。语惯是生自然，要改变是真学。